36正文。致谢。感到遗憾。表示歉意。抱怨。祝贺。
吊唁，同意。陈述自己的意见，陈述自己的意见，中立的答复，否定的回答，我方的行为和说明，
显示热情和诚意。表明谢意和希望。反驳对方。通知，希望得到通知。对否定性回答的补充。37结束部分，请求回函。请多关照。
表明热情、诚意，要求合作。表示谢意。表示歉意。应酬话。38. 结语。